这里是 DJ 娃娃，Peace and Love 哟 ，Peace and Love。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大家好，我是娃娃，欢迎来到小柴玩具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开箱的这个可厉害了。是啥呀？这个呢，是我从日本买回来的一个会唱歌的冰棒，它叫 DJ 冰棒。DJ。对，如果我是 DJ， 如果我是 DJ， 你会爱我吗？你会爱我吗？现在我们就把它打开，看看它有多神奇。想要看到小柴玩具屋更多精彩的花絮和视频吗？扫码或者搜索小柴玩具屋公众号，关注我们，并且发送“视频”2个字，就可以看到更多好玩的视频了。我这个是女孩版的，你看，上面是有一个女生的，然后你这个上面是一个小男孩，是一个男生版的。我虽然没有买到和它上面一模一样的这个冰棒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这些应该也可以用的。来吧，那我们就一人拿一个冰棒。好，妈妈来挑一个吧。看这个比较贵一点。那我就拿这个吧，冰工厂。就这样。对，这里有一个孔，我们把这个冰淇淋的棍儿给它放上去就可以了。有，只要是把手按在这个上面，然后舔一下，它就会有音乐哦。娃娃，这个是男生吗？我这个是男生，我的呢是女生。太好玩了吧这个！一个是带 BGM 的吃冰棒。对，这样吃冰棒都不会无聊了。怎么还有大象的声音I go！ 娃娃，那我们现在就怎么样？用它来创作一曲吧。比赛吃冰棒吗？不是，哎，怎么都快吃完了？它这个冰棒呢设计的非常好，就是你看它上面不是有一个这个托盘吗？就是防止你的这个冰棒化下来，就会留在上面。非常人性化的设计了。这咱们怎么玩呢？我们啊，来一个1秒变身。好，娃娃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我这里有一个鼓可以配合。这里是 DJ 娃娃，Peace and Love 哟 ，Peace and Love。我们的琪琪姐姐非常的专业。哇，还有敲锣呢，上面 DJ 娃娃哟。我来给你唱一个啊。这里是娃娃，这里是娃娃，它是一只青蛙，它是一只青蛙，平时喜欢吃瓜，是喜欢吃瓜，但它不是傻瓜，但它是个不是，但它不是傻瓜。这样吧，我说娃娃，你说呱呱，娃娃，呱，哇哇哇，呱呱。你看这个冰棒有长有绿，就像这个冰棒它有长有厚。这个面它有长有宽，就像这个碗它有大有圆。你们来这里吃冰棒，还感觉冰棒很好吃。哎，我看行，我看行，我看行。我有 freestyle 吗？娃娃的 freestyle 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其实 OK。山东话版 freestyle。今天这个 DJ 冰棒怎么样？小朋友们还喜欢吗？喜欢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订阅哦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每一期最新的视频了。点击视频下方的关注就可以订阅我们了。好啦，那我们抽一位小朋友，送出他 DJ 冰棒怎么样？好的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是哪一位小朋友呢？我们在爱奇艺上抽一位吧。这位小朋友就是，不好意思，我进去也看不到。喜欢吃饼干的纳兰黛玲，就是你的小朋友。只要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，通过我们的微信公众号联系我们，就可以领取礼物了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
Peace and love, yo. Peace and love, yo.